有学员向我诉苦啊，说自己最近有一些神经衰弱啊，总是感到很紧张、很焦虑。原因呢，就在于下班以后特别害怕看手机，担心啊自己的领导微信问自己在吗？他觉得下班以后啊是自己的私人时间，那么完全可以不回复领导的信息，但是呢又觉得不是很妥当，总不能明天跟领导说自己一晚上都不看手机吧？这个话说出去啊，谁都不会相信的。所以啊，如果碰到领导下班后微信问你在吗，此时我们该如何去妥善处置呢？首先啊，我们有两个基本的判断。第一，在我们当下的职场文化与环境当下啊，是很难去完全的明确上下班的一个界限。所以呢，对于大多数而言，我们很难用一句"下班后是属于我的时间"就完全不用去回复领导的信息了。至少在当下，我们国内的职场环境是做不到的。第二，如果领导只是微信问你在吗，那肯定啊是有一件不那么紧急的事情，他是希望呢今天最好能够有人去搞定，即使搞不定，那么明天也应该去优先处理这件事儿。否则啊，也不会来找你。因此啊，肯定是有事儿，但不是要命的事儿。否则呢，领导会直接给你打电话，而不是还慢悠悠的给你发微信，等着你回复。那么，在有了这样两个基础的判断后，我们就可以使用以下三类话术，我们进行一个回复。第一，你有什么吩咐，我尽量安排出时间。也就是啊，不要正面的去回答领导的问题，后面呢，你可以根据事情的轻重缓急来选择是否接受领导的工作。那么这类回答呢，存在一定的问题，也就是你所谓的尽量，在领导看来就过于主观了，他也会感到你是在一定程度上去敷衍他。因为我们都知道啊，尽量改天有时间这类词语的真正含义是什么。第二，就是领导，我正在做某件事儿，半个小时以后我要干嘛干嘛，大约8点可以结束。如果事情不急的话，我做完后第一时间给您回电话，您看可以吗？这样的回复啊，是第一类回复的加强版，也就是告诉领导一些细节，让领导更加确定你现在是真的有一些紧急的事情要处理，而不是用言语去搪塞他。这样说的话，很大程度上可以避免领导找你做一些不该做的杂事儿，或者是找你做一些本来不属于你的工作。另外，如果领导真的对这件事情有一些着急，那么当得知你8点钟以后才能回复的话，他就不得不再去找其他的人来完成了。第三，就是领导，我正在忙，但肯定没您忙，你有什么事儿请吩咐。那么这类回答其实就是给了领导一个潜台词：我现在呢在帮你处理工作，是放下了手头上非常紧急的事情，是为了你安排的工作牺牲了我自己的时间。所以啊，在做出如此巨大牺牲的前提下，领导您接下来就要掂量一下安排的工作是不是真的那么紧急，非得在下班以后用我的时间来处理。当如果真的很紧急，那我处理。如果不是很紧急，那么领导，你可能就要欠我一次人情了。怎么样，学会了吗？